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玩乐歌女，好人来喽，认真做任务。还在玩那个？哇哦！什么声音啊？我的麦还没打开哈、哦。哎呦，叮咚。哎呀，四五。我在开电视，我们也要开水。你开呀、啊，不要打我、哦，我们要。好啦，我站在大厅。哎呦！我有大厅演奏，然后刚餐厅的门关起来，一号站在尸体旁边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一号刀人吗？辛苦你啦，知道吗？那我先听一号怎么说。然后往下走，我要去到餐厅的时候被关门，然后十号好像感觉在追我耶。客房买饮料跟拼拼图，然后不要踩我，因为最后是我跟二号在那边最后面，然后九号后来在大厅打扫，然后我最后位置在接机厅过。但法医说，说不定他在等法医，有可能吧。七号以上发言直接入大狼坑。对的，不用等法医，等法医你会先被杀。二号是好人。五号说的也没错，三号跟十号两个人停在泳池放水那个地方，三号说他有事情，所以他先卡在那里，十号就黏在他旁边，他们两个也都好好的。所以如果要这样看下来的话，确实一四七八比较可疑哟。我是好人 ，Thank you。哎，那个三号好恐怖哦，他没有放水，他本来就没有啊，他刚就讲了、啊我露天走出来。我没有追的四号啊，我才跟你差多远而已，几乎并排、欸。我没有追的你啊，门关起来了，就被拍了。我最后的位置是在厨房，然后最后出来的时候，到最后在餐厅那边的时候，看到那个什么门关起来，我最后被门挤出来，然后最后二号从上面走下来的时候，最后被他看到我在四点外面，最后。七号说我在等法医，对，没错，我是最后在等法医哈。你好，小丑的言论哦，你是小丑吗？我这边是工程。初一啊，对，初一了。你确定吗？我最后是在等法医哦。不要给，十号、三号跟你有仇吗？为什么你要那个假用那个假音，让我们以为是三号讲这种话呢？你可以正常一点吗？跟你有仇吗？我平常。我没有这样子，三号没有这样子啊！你刚刚这样讲，然后我还被误会以为那个九号说是我那个垃圾声音。哎呦，一号到底是不是小丑啦？很烦呢、欸，哎，投下去了啦，结束就结束了，好不好？管他的。哎、欸，一号弃票哦，那应该是狼人喽。哦耶，哦耶。我这个扫地到底要扫哪年呐、啊？快点姐，快点姐，我保护你。好 ，OK， 谁弹？好，二号，二号弹琴。哟、啊，警长，你开玩笑？好了，又拼好一个了。唉，怎么办？来，三号发言，三号这边真工程师全票出七。我刚刚在后花园捡完炸弹之后，就有跳给大家看。然后，另外一只狼，二号刚脱衣出去，所以三号狼开90，没关系，我先出七。三号这边真工程师刚没有跳，是因为我觉得轮次不在我身上。然后我刚好证明是我清白了，过了全票出七。我这边保29，那就是三十双狼啊！三号，我觉得说话很诚恳，这次他没有带有那个搞笑的语气。可是七号真的一直在大厅，我在那个扫地机器人的时候，他在我旁边一直跳。然后呢，他好像也有帮忙解。
然后我走了之后他又继续在扫地机器人，他也认证了二号弹琴。我觉得七号很真实耶，他完全都没有杀我耶，我要相信七号。狼应该是三十。不是不是，我这里被五号枪了，白卡。嗯，七号上一局就跳了，他就跳他工程了。三号你现在才跳，很没有可信度哎。五号枪，二号必须信我啊。十号不要这样子了，我觉得信不了你耶。三号，我信不了你了，这一次。你这样不能这样聊了，十号。不要再玩了。500公尺，300公尺。全票出题，好好好，好吧，三号拜拜，三号拜拜。三十双狼，笑死了。三号怎么这么碍眼呐？真的无聊哎，哦。赶快做任务，酒吧电力室，好人要赢了！哦耶哦耶！好，睡觉。睡觉了是不是？哈哈哈哈！小酒吧好了没？谢谢呀，谢谢你呀。十号，你吃药了没有？谢谢大家收看，我是玩乐歌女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小铃铛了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